调规律，我听到 C 会非常的不爽。哦 ，OK， 个人情绪的问题。OK， 那凯旋哥跟我也是啊，因为我觉得单调的旋律很像白噪音，我醒来会更哦 ，OK， 那大师兄呢？对，我也是选 C。但是 A， 我尊重我自己。OK， A 有人生的，对不对 ？A 有人声的，对或错？可惜答错，答案真的是。当大师每天放我应该 hip 听 hop，你们的。我们 hip hop 就起床了。对啊，澳洲大学做一个研究，我们基本上单调的声音会让你想睡觉，那一定要把你吵醒，要不同的声音，人声哦，被骂被吵你就起来。那越单调，你醒来之后，你会觉得你好像没有起床，你会觉得更累。所以基本上我们单调是让你想睡觉，声音有波动会让你振奋起来，这样会达到起床的效果。所以单调声音会让你起来会很累。所以一定要像他那种重金属的，对，敲敲打打，然后人声，然后妈妈骂小孩，骂到你下床。